春节期间，民众重视聚会空间的营造，因此与客厅或餐厅相关的用品都是优先选购的品项。而除了注重实用性，更在意商品的美感。像是 HOLA 的春节餐桌系列，因结合东方美学与一物多用概念而受到民众喜爱。如手工玻璃果盘或果钵，就算不摆放水果零食，当作花盆底盘或装饰品都相当合适。今年造型的戒指座也能作为筷架，而不论直接摊平或直接放于旧桌巾上的台布，也都同时兼具装饰及实用功能。与上个月相比，此类商品销量明显增加两成。而无印良品则持续巩固偏好简约质感的消费族群，钢制沙发系列因改良过去木框的结构，改使用钢制框增加强度，且增加软垫的舒适度。上市至今不到半年，平均月销三组，现在搭上新年优惠，业者预估将在成长一至两成。同系列热销款还包括伸缩性佳、耐坐的蓝骨头沙发。IKEA 则补充说明，过年家中少不了摆上鲜花，但考量照顾清洁或是伴随对花粉过敏等问题，使得人造花与花瓶询问度高，简单布置就能增添喜气氛围。